健康不是一切，但是无健康的一切拢不是，就互咱做伙健康上线。欢迎回来我们的节目现场，接下来进行单元是健康主线健康上线志远邀请到了高雄医学大学附设冈山医院胸腔内科的医师蔡一鸣医师来到节目当中。医师您好。志远好，听众朋友大家好。今天呢，我们邀请医师来跟我们聊聊咳嗽这件事情哦。因为在胸腔科的门诊当中啊，最常被问到的就是咳嗽、肿瘤或者是感染的问题哦。而且很多人啊，除了感冒以外，比方说过敏，或者是说呢，在这个长新冠之下呢，觉得有后遗症，也会有咳嗽的情形发生哦。那到底什么样的情形下需要就医呢？我想咳嗽这件事情在胸腔科里面，我们大概10个病人应该有超过5个会来看我们。尤其现在秋冬，不管是上呼吸道、下呼吸道感染，它其实就会有咳嗽。这样的病人应该要来看医师啦。我想政府也有不同的 slogan， 例如说他咳嗽2周以上，他就需要来医院，然后去做一些检查，确认他的状况。这是第一个是2周。那第二个有一些警告的重要的症状，例如说他有咳血或者是发烧，怀疑是肺炎的部分啊，甚至于说你有体重下降这一类的，我们大概都会建议病人来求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有没有什么重要的讯息不能疏漏掉。例如说你真的是有结核的感染，那一张 X 光或许就可以给答案，甚至是肿瘤，我们一张 X 光就可以给到病人正确答案的时候，我想这对病人会有比较大的帮助。咳嗽这件事情呢，有些人都觉得我买成药吃一吃就好了。对，当然成药会解决我们的症状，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可是你想看看，如果你的咳嗽吃完成药之后，这1-2个礼拜都还是持续咳，里面到底有没有什么原因我们不知道的。例如说我可能搞不好里面有结核感染，甚至肺部肿瘤、肺癌的部分，那我们其实来这边做检查，其实是希望能够得到更正确的答案，给予更适当的治疗。那及早处理对病人来说其实是好事情的。常在咳嗽啊，其实对于我们的身体也会有很大的负担。是，例如说你晚上该睡觉的时候不睡觉，再一直咳嗽，对于隔天的表现也会有很大的影响。咳到后来你就觉得哇，我的肺是不是要掉出来？像周星驰一样把肺咳出来吗？对，因为咳得有点严重啊。是，那是非常难受的一件事。是，所以我想来求诊来医院看医师，不只是我们要知道答案，另外一个就是让症状治疗，让我们的生活可以恢复到常轨上面，这只是我们希望给病人的部分。我们在讲咳嗽这件事情呢，有很多的原因可能会导致咳嗽。对，那刚刚呢，医师有提到说肿瘤也会，什么样的癌症会导致这种咳嗽的情形发生？我想在胸腔科里面，我们最在意的不只是感染症的结核、肺炎以外，我们更担心的另外一个叫国病哈。我们政府也是在宣示肺癌这件事情，所以最常见的其实是肺癌。在肺癌在台湾因为盛行率也确实是不能说很高，但是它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台湾女性非抽烟，只是单纯当家庭主妇，肺癌的部分也不少。所以有几个重要的症状，例如说她有一些莫名其妙的咳嗽，甚至咳血、体重下降，还有人有呼吸困难，他已经热膜积水或已经肺部已经转移一塌糊涂的部分，他可能会有这些症状的时候，都应该要及早就诊，会是比较好的一个选项。尤其是加上现在空气品质并没有我们想象中的美好所以很多人呢也会有上呼吸道感染的可能性。是这个部分如果空气品质不佳，当然跟感染会扯上关系。另外一个是这些空气不佳的状况也会导致我们类似有一个叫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或者是我们比较通俗的讲法叫做贵宾嫂，或者是鼻涕倒流。对，我就是那个鼻涕倒流者。对会非常的痛苦，然后倒流到后来它会变成痰，然后会有粘稠物，然后你其实喉咙啊、鼻子啊分泌物会很多。对，所以你的喉咙、鼻子都非常的不舒服。是，所以这一群病人他其实会有一些可以用症状治疗的药物来缓解那个的不舒服感。对，所以每次这种时候啊，我都需要去抽鼻涕或者是抽痰，在那个过程当中我会非常的难受，你就觉得你好难呼吸，然后你在讲话的过程当中你会一直夹带着鼻音或口水音，而且你需要讲话，所以这个也会影响到你的表现。对啊，突然之间呢，大家都觉得哇，志源好有魅力哦，你的中低音怎么这么迷人？其实不是，那是我过敏了，我现在就鼻音很重这样子。是在高雄，我觉得还蛮常见的大家都会很好奇说，像这样的一个情形呢，如果要治疗的话，它是要找什么样的科别呢？是到耳鼻喉科、家医科，还是到胸腔内科？这要怎么样的区分？志源的问题，大概我们是讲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或者是鼻涕倒流这件事情。其
其实这些没有什么特别哪一科在行或不在行，应该是说刚刚我们讲的这3科医师其实都可以帮忙，因为他给的药物其实一般我们都可以拿得到，例如说他有抗组织胺啊，或者是让我们鼻黏膜消肿的药物，其实让症状的控制都会很好。如果真的再严重一点点，其实就是使用鼻用类固醇，那其实对病人都会有很棒的帮助。现在医疗非常的进步，除了有一些可以帮我们做检测以外呢，在治疗上面也有很多很好的方式。是，那我们平常日常可以怎么样来保养？这个部分应该是有几个很重要的议题要做。第一个，我刚刚讲的空气污染也好，或者是上呼吸道感染也好，这都会造成我们鼻涕倒流的症状的增加。所以空气清净机或者是感冒尽量不要感冒，这是一种方法。第二件事情，用药物也可以帮忙。我刚刚讲的抗组织胺或者是鼻黏膜消肿的药物或者鼻用类固醇都会有帮忙。最后一个大概就是用生理食盐水去洗鼻子，就洗鼻子的动作，其实对病人都会有蛮强烈的帮忙。那当然你穿暖和一点点，其实小时候妈妈教我们说冬天的时候穿暖和一点点，其实是也有点帮忙，因为它让你的身体温暖，那你这个鼻涕倒流症状其实都会有改善的。其实我觉得保暖这件事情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你的喉咙保暖。对，但是很难，因为台湾真的没像国外那么冷，你要围围巾其实还蛮特别的。但是我觉得这个真的很有效因为我自己就是呼吸道不是很好的人，就常感染或者是感冒的时候，我的上呼吸道就会非常的不舒服，是，所以我都一定会用围巾。围巾是可以的，你只要能够习惯，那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方式。所以我们刚刚聊到这个是上呼吸道感染所造成的一些咳嗽或者是治疗的方式。那我们接下来聊流行性感冒的部分。是，流感其实我们政府大概10月初的时候就会请我们全国的人民那当然是根据岁数职业来建议，台湾每年到那个时候都会有流感的广泛性的接种，所以流感这件事情它是重要的。为什么是重要？因为既然它称为流行性感冒，所以它的生病其实是很严重。我们第一次接触的时候可能会发烧、全身倦怠感，那个倦怠感会让一个年轻人是无法正常工作的，所以政府这几十年来大概都是一直建议我们在秋冬的时候开始打流感疫苗，对于我们症状的预防、症状的改善，它都会有很大的帮忙。因为它很严重，所以它需要用一些特殊的方式，疫苗接种是最有效的。当你确诊之后，它才会一些抗流行性感冒的药物，例如说克流感，或者现在有更新型的药，就只打1针，它也都可以让病人的症状可以迅速获得缓解。我觉得这一点非常的重要，因为其实流感呢比 COVID 带走的人数是更加的多的。所以呢，希望大家对于流感这件事情千万不要轻忽你不要以为说自己的抵抗力可以去对抗流感其实并没有。因为一般的感冒它就是一个症状嘛，但是流感呢它是病毒，流感是一个很严重的病毒感染，所以真的是需要比较多在意它这件事情呢。那我们刚刚也有提到说，像 COVID 导致的感染，是我们确诊 COVID 之后其实有些人会说确诊之后留下了后遗症，我还是会不断的咳嗽那这个应该怎么办呢？是，我想我们 COVID 这几年大家应该打了疫苗是最完整的，应该是这件事情，然后政府不管用强迫胁迫的方式让各位去打，所以施打率它是很高。那我们当然感染完它也是一般，它是病毒，所以它也会造成我们上呼吸道的症候群，就像刚刚讲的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所以也会有类似鼻涕倒流的部分。像我自己在诊断这群病人，如果确认他 X 光是没有问题没有肺炎的话，大概会先把它当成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就是鼻涕倒流来做治疗。第二个可能性是原本我们肺部就有，例如说像气喘都没有治疗的气喘，所以当 COVID 感染之后，它会诱发一次的气喘的急性恶化，这个时候的治疗方式就不是刚刚我们讲的抗组织胺，它是需要用气喘的药物来治疗，那或者是其他因为 COVID 所造成的一些并发症的部分，也要透过检查才会知道。我们的生活周遭有太多的疾病因为现在呢真的是充斥着各种文明病嘛，包含了变种的病毒所以我们一定要特别的小心因为及早发现可以及早治疗。是赞成，因为我想台湾的医疗应该是我看过的国家里面算方便的，虽然欧美看起来比我们先进，可是医疗真的台湾的就医可进性比其他世界都还要再好一点。刚刚也有提到肺结核的部分，那肺结核应该要怎么样检验呢？肺结核的部分也是台湾之前的韩署长那时候的喊的口号是10年减半，那我们确实也做到了。它其实最重要的症状是咳嗽、咳血、体重下降，尤其咳血跟体重下降。那它透过 X 光照射的方式去确认肺部有没有病灶，之后再做细菌的培养。那这里要跟各位提醒一下，细菌的培养跟我们一般的细菌培养不一样，我们一般的细菌培养可能1周2周就有答案，但是结核菌的细菌培养它现在有几个步骤，第一个先用看，那第二个用 PCR 大概1周会出来，看可能要几天会出来，那这会分别在
再做1个月、2个月的培养，其实到2个月的培养阴性，我们才能说没有结核的感染，否则在此之前，我们都应该要怀疑。假设有怀疑的话，都要很小心啦。所以有些病人都来问说，为什么培养那么久？这个是全世界到目前为止大家的流程都是一样的，2个月是最后的答案，这样子。面对咳嗽啊，不管是肺结核导致的，或者是 COVID 导致的，还是说流感所导致的，我们都一定要特别的小心哦。那有一个问题啊，我觉得这个是一个从小就种下的病根哦，像气喘这件事，应该要怎么样来面对呢？是，我想气喘在台湾大概会有5到10% 的人口会有，所以家里面假设有20个人，理论上你们家应该就会有一个气喘。那气喘这个病其实一点都不可怕，一点都不可怕的原因是因为现有的药物它可以帮他治疗得好。对我而言，病人有几个重要的症状，第一个它是间歇性的咳嗽、呼吸困难、胸闷这些症状。来看诊的时候，我们听诊的时候会听到一些呦的声音，就是一些哮喘的声音，然后再做肺功能，然后看肺功能的变化，我们大概就可以确诊这个病人是不是有气喘。气喘其实不可怕的原因是因为在2000年之后，其实气喘的用已经达到一个相对完美的地步，所以其实在气喘一旦确诊，其实吸入型的药物对病人帮忙很大，没有太多的副作用，症状又控制得很好。其实最麻烦的是病人对自己气喘这个病的标签会很害怕，因为大家都会拒绝承认有气喘。很多病人一旦到诊间来说没有我没有气喘，我怎么样，其实对临床医师而言，气喘是像高血压一样，它是一辈子的病，只是我们更棒的，我们比较好的地方是我不用每天吃，可以间歇性的使用药物，或者是症状比较严重的时候常规型的药物都可以让气喘控制得很好。所以气喘不要怕，诊断、面对、治疗，其实这是一个很简单的疾病。所以针对咳嗽这件事情呢，我们可以延伸出这么多不一样的议题，因为不同的症状都可能导致咳嗽的发生嘛。是，所以呢，我们希望说呢，透过今天的分享，让大家有不同的卫教知识我们可以透过不同的检查来了解到你自己是罹患了什么样的疾病，然后做最适切的诊断跟治疗。今天呢，也非常高兴邀请到了高雄医学大学附设冈山医院胸腔内科的医师蔡一鸣医师来跟我们做分享希望可以让患者了解到其中的原因，也找到最适当的治疗谢谢医师的分享，谢谢大家。